卷板机怎么选择呢？哪款卷板好用？今天介绍这款数控全自动4滚卷板机。如果预算够，不用犹豫就选这款4滚卷板机。这台卷板机有几大优势是3滚卷板机和2滚卷板机不具备的。首先，数控控制卷圆筒直径，输入程序不需要人工干预。再有就是自带预弯功能，卷圆一次成型，卷好的圆筒精度高，误差小。还有看这台卷板机自带自动升降托杆，可随着圆筒直径大小自动升降，非常实用。还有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就是自动卸料，圆筒加工好，这台卷板机会自动把加工好的圆筒推出卷板机，不需要再用人工卸料，大大节省了时间。视频中正在试机的是一台可以加工钢板厚度8毫米，有效加工1.5米宽的数控4滚卷板机。老铁们看下这台卷板机的效果如何？